季杰下班回家，就在快到家时发现路边有一群人围着，一问才得知这里有个女孩被抢劫的给杀了。走近检查发现女孩已经没有了脉搏，于是连忙通知局里，很快这里就被警方给包围了。法医初步检查，死亡时间在一个小时以内。季杰听后决定跟大兵兵分两路，以现场为中心向南北方向展开搜查。不一会儿往北搜查的大兵有了新发现，在薛家村路口发现了带血的钱包，之后在对路口展开勘查时，在地上发现了一张手机卡。回到警局后，死者的母亲告诉季杰，女儿叫陈小山，丈夫很早就跟她离了婚，现在生活都靠一家烟酒店维持，平时店里忙也没时间去管女儿。她要钱我就给钱，想玩我就让她玩。季杰拿出钱包的照片让她确认，母亲确定了这个钱包就是女儿的，但里面有多少钱有什么东西就不知道了。问她小山出门除了带这个钱包外还带了什么，母亲说还有一部手机，是去年过生日的时候买给她的，机型是摩托罗拉1680，当初为了这款手机小山磨了他大半年。说完母亲就开始痛哭了起来。随后警员召开会议，通过现场勘查，死者身上的手机至今仍未找到，而钱包里的钱也都被掏空了。另外凶手在现场劫财杀人后沿路一直往北跑，在薛家村路口将钱包和手机卡给丢掉。从现场的情况来看，季杰怀疑这是一起路抢杀人，但在现场没有发现凶器，怀疑是被凶手给带走了。这时技术流拿着指纹报告进来，钱包上共发现两枚指纹，其中一枚通过资料对比证实属于一名叫段海明的惯犯，而另一枚指纹目前还不能确认身份。大兵调查了段海明现在的住址，发现竟是住在发现钱包的薛家村，随后将段海明带回警局。季杰拿出钱包问他有没有见过，段海明承认见过钱包，但否认这事是他干的。那就不是你干的。是这样，那天天快黑了，我和我媳妇儿带儿子回丈母娘家，在路上捡过那钱包。我这辈子没捡过钱，我一见着钱包心里的高兴啊，赶紧捡起来想数数钱，可我拿手一摸黏糊糊的，我赶紧让我媳妇拿手电来照，我这一看可给我吓坏了，那钱包上还沾着血呢，我马上就给扔了。哎，不信你们可以去问我媳妇，我绝对没有撒谎啊。还有儿子，我捡钱包的时候他还给我抢过去了呢。段海明的解释让季杰大兵感觉有点道理，为了证实他的说法，季杰让大兵去调查一下他儿子的指纹。经过鉴定，钱包上另一个指纹证实属于段海明对儿子二毛的，段海明老婆的供词和二毛的口供完全一致，这样一来基本可以排除段海明的嫌疑了。毕竟段海明说的跟现场完全一致，而且段海明也不可能带着自己6岁的儿子去抢劫杀人。季杰决定重返案发现场还原死者生前轨迹。季杰，那边有两个商店，在这儿旁边是一个五金店，有一个露天赛场，这边是一个 KTV， 旁边是一个网吧，从网吧到陈小山家距离不超过1000米，案发现场就在他回家的路上。季杰听后认为现在并没有发现小山买的东西，这样就可以排除商店、五金店和露天菜场，那么就剩下两种可能，一种是去了 KTV， 一种是去了网吧，但 KTV 一般都是群体活动，不可能让他这么晚一个人单独回家，于是决定先调查一下网吧。通过网吧的监控发现小山下网后身后有个男人一直盯着他，从网吧的登记表得知男人名叫李宏远。接着大兵又走访了离现场不远的二手手机市场，得知里面有个门脸昨天刚收了一部手机，型号为摩托罗拉1680，这恰巧跟死者用的手机型号相同，季杰怀疑这就是死者的手机。门脸老板称这手机是昨天上午10点左右收的，问他男人长什么样，老板称没印象，但记得是穿着一身保安制服的。啊，哎，季杰，这李宏远什么情况？人跑了。跑了？跑哪儿去了？老家抚川。哟，什么时候跑的？昨天晚上6:40的车，今天下午4:08应该到了。立刻去机场订2张机票，下午3点以前必须赶到抚川。是。李宏远已经进了包围圈。李宏远已经进了包围圈。看见了，行动。另一边，警员对现场附近重新勘查时，在现场朝南的方向找到了凶器。好家伙，李宏远是真够鬼的，他先往北边跑去丢下手机卡和钱包，将警方的注意力引到北边去查，但其实半路上早就折回往南边逃跑。嘿，够鬼的啊。再鬼咱们也能把他拿下。审问室里，李宏远承认了手机和钱包都是他抢的，但否认人是他杀的。季杰听后拿起钱包问他钱包上的血迹是怎么回事，如果按李宏远所说，
整个过程他都没有伤害过小山，那么小山的血迹为何会在钱包上？这时警员拿着凶器和化验报告进来，大兵问他认不认识这刀。李宏远舌头打结的说不认识，但化验报告单指出刀上除了小山的血迹外还发现了李宏远的血迹。季杰此时注意到李宏远右手紧握，便让他把右手打开，发现他虎口处有一道伤痕。李宏远见状也如实交代了所有，那天他在网吧看到小山穿得挺惹眼的，加上大晚上又只有他一个人，就偷偷的跟上去准备劫点财花花，本身就是想抢点钱就走，结果他扯着嗓子喊。钱包里多少钱？不多，60。手机卖了多少钱？300。一共360。是。就为了360你杀了个人？被你杀害那个女孩叫陈小山，父母很早就离婚，她从小跟她妈妈一块长大，相依为命，刚满20岁就让你给杀了，你知道吗？而你呢，就那么一刀下去，一个好端端的女孩就没了，就为了360。你好好想想，知道吗？为了360块杀个人，这换成谁听了都会气出内伤。难道说一条命只值360？所以女孩们以后大晚上出去小心点，钱财不要外露。外面的人怎么想的，永远都不知道。兵哥，您先喝杯水消消气儿。我觉得警察还是有点气儿好。气儿消了也干不了警察了。知道这叫什么吗？这叫嫉恶如仇。这天一早，警方就接到报案，称在一烂尾楼里发现一具女尸，发现死者的是一个遛狗的老大爷。女警小田在死者身上发现了钱包，从里面的身份证得知死者名叫林莹，25岁，是一家电脑公司的职员。法医初步鉴定死亡时间是昨晚的8点到9点，死因是腹部被人连刺了9刀，可见凶手对死者可谓是恨之入骨，因此丁健认为仇杀的可能性很大。而现场因为昨晚后半夜下大雨，大部分的痕迹都被冲刷掉了，只发现一辆自行车的轮胎印以及一个不完整的脚印，但可以确定有死者高跟鞋的痕迹，证明林莹生前曾经在这里待过，可以认定烂尾楼是第一现场。除此之外，现场还发现一颗香烟的过滤嘴，死者母亲在刚刚得知这事后直接哭晕了过去。季杰他们了解情况后决定先跟林莹的母亲询问，可能是因为刚刚痛失女儿受到太大的刺激，林莹的母亲直接把小田当成了林莹。莹莹，莹莹，你上哪儿去了？你上哪儿去了？你让妈担心死了。阿姨，我不是，你认错人了。妈妈回家。阿姨，我再不说你了。阿姨，你认错人了。阿姨，跟我回家。阿姨，阿姨，你冷静。不，还我莹莹，我的莹莹。小田看到林莹母亲伤心的样子，心里也非常的心疼，心里暗暗发誓，等抓到凶手，非捅他90刀不可。之后回到警局，林莹的丈夫李明已在这里等候多时。他告诉季杰，自己和林莹是上个月刚结的婚，到今天整整29天，蜜月都还没度完，怎料竟会出现这种事。丁健告诉他，要想尽快破案，还需要他积极配合。季杰问他妻子最近有没有跟谁发生过冲突，李明说妻子是个非常善良的人，从来不会跟人吵架。又问他昨晚去干嘛了，李明说昨晚本来是跟林莹约好一起去看电影的，可直到电影开演了都没见到林莹过来，打他手机才知道关机，最后他就自己看完了电影。说完还从口袋里摸出电影票。季杰问他平时上班有骑车吗，李明说自己上班都是开桑塔纳的。说完后，李明给季杰提供了一条重要线索，林莹刚上班那会儿认识了一个叫蒋大力的，两人在他出现前一直在交往，后来林莹跟他结婚后就不再跟蒋大力有来往，但就在前两天他发现这个蒋大力又来找林莹了。季杰等人听后开始怀疑，是不是这个蒋大力因爱成恨杀了林莹，于是立刻带人来到蒋大力工作的地方了解情况。从他们厂长这里得知，蒋大力和林莹可以说是有缘无分，蒋大力结过婚，还有一个儿子，可惜老婆在几年前意外去世了，林莹刚来厂的时候是他的徒弟，一来二去后师徒俩就好上了。之后林莹被调往公司总部，蒋大力从那时起就像变了一个人，酗酒赌博，还因为打架拘留过一次。最关键的是，蒋大力平时都是骑自行车上下班的，想起现场留下的自行车车轮印，季杰就让厂长带他们去车棚看看，还从蒋大力自行车轮胎上提取了一些泥土。随后季杰回到警局查看了林莹的验尸报告，这结果让季杰大吃一惊，林莹在死亡的时候竟怀有3个月的身孕，那就奇怪了，跟李明结婚才29天，怎么怀孕就3个月了？难道是未婚先孕不成？
不久后，丁健从鉴定科拿到自行车轮胎上的泥土报告，结果证实蒋大力自行车上的泥土跟现场的泥土土质完全一致，这样也能证明蒋大力在案发当天去过现场。我去办拘传证，看我怎么收拾这蒋大力。很快，小田和丁健带着拘留证将蒋大力带回警局，顺便还将蒋大力刚刚吸完的烟头装进证物袋。审问室里，蒋大力在得知林颖死亡的消息后表现得非常震惊。就在季杰准备开始询问时，丁健开门进来，原来蒋大力居委会的大妈说有重要情况反映，在大妈们眼里，凡是进了公安局的都是不是好人。其中一位大妈说蒋大力平常就不服从管教，季杰也让大妈几人别要瞎猜测，还告诉他们蒋大力只是被他们拘传过来了解情况的。可大妈可不相信，坚持认定蒋大力就是杀人犯。原来他们带过来的一位大爷是当晚的目击者，昨晚上我还看见他了。您在哪看见他的？在那个被杀的女的工地。您看见他干什么了？我看见他说呀，你说呀，就跟你刚才说的那样。昨儿晚上九点多我出来遛狗，出了院门老远就看见工地楼下蒋大力跟一女的说话，他们好像吵起来了。哦对了，他好像还打了他了。您听清他说什么了吗？没听清，他们离我有100多米呢。季杰听后赶紧拿出林莹的照片让大爷确认，大爷看后非常的肯定，那晚他看到的就是林莹。这样来看的话，蒋大力十有八九就是杀死林莹的凶手。而蒋大力在面对询问时竟不做任何的反驳，直接承认就是他自己杀死了林莹，更让季杰等人直接枪毙了他。你们枪毙我吧！季杰看到蒋大力这反应，认为有些不对劲。如果林莹真是被蒋大力杀害的，那么蒋大力为何要这般激动？第二天，季杰和丁健找到蒋大力的家人了解情况，怎料此时蒋大力的母亲被林莹的家人们给围着。季杰不忍看到祖孙两人被人欺负，告诉群众以及林莹的家属们，目前还没有确定凶手就是蒋大力，案件仍在调查当中。蒋大力的母亲看季杰为自己的儿子做主，直接当着所有人的面给季杰跪了下来，嘴里还不停喊道，我儿子是冤枉的。之后季杰赶回警局准备重新整理案件资料，同时还让警员暂时不要提捕蒋大力，这让小田有些不乐意了。就在刚刚，技术科分析了现场烟嘴上的唾液，证实上面的 DNA 就是蒋大力的。现在人证物证俱全，为何要暂停呢？林莹怀了蒋大力的孩子。什么？哦，林莹肚子里3个月的孩子是蒋大力的。这些事都是蒋大力的母亲告诉季杰的，这一消息让整起案件峰回路转。一个男人怎么会杀了他一直心爱的女人？就算蒋大力再怎么冷血，也不会像自己的亲骨肉连捅九刀。冷静下来的季杰决定再次提审蒋大力。审问室里，季杰让蒋大力详细描述下是怎么杀人的，怎料蒋大力却在此时翻供说自己没杀人。好家伙，这让丁健气得不轻，拿出之前给蒋大力录的笔录，而蒋大力却说季杰他们误会了他的意思，林莹是因为爱他所以才死的。蒋大力原以为林莹结婚后就不可能跟他在一起，可在上个星期林莹告诉他自己怀孕了，而且怀的还是他的孩子，更是提出要跟李明离婚，跟自己结婚。前天晚上他约我出来准备谈离婚的事，就在那个楼里我们经常约会的地方，我在等他，我等了1个多小时他没来，后来下雨了我就回去了，我听说他就死在那楼里了，我真该死，如果我再多等他一会儿，他就不会被别人害了。丁健听后认为蒋大力就是在瞎扯，毕竟当晚有大爷亲眼看到他跟林莹发生争吵。蒋大力听后情绪更加的激动，大喊着自己说的都是实话，自己没害他。之后老郑接到拘留所电话，说蒋大力在拘留所喊冤撞墙自杀。等季杰等人赶到医院后，得知蒋大力情况暂时得到了稳定，而小田看到蒋大力后开始质疑自己之前的怀疑是对是错，于是他跟老郑头提出撤回送往检察院的提捕材料，但这种行为是不行的，毕竟有损警队的形象。如果罪犯通过自杀就撤销嫌疑人的嫌疑，那所有罪犯都这样做，不是全天下都乱套了吗？老郑头听后也是气打不出一处来。我再三的跟你们提醒，冤假错案是怎么形成的？啊，有罪推定，草率办案，口供定罪，庇护犯罪，利益驱动，栽赃陷害。当然了，我也能去检察院撤回提捕手续。可人家会问为什么？为什么呀？啊，如果自杀就能撤回提捕手续，那以后罪犯都自杀了还了得吗？等到了晚上，季杰等人再次来到案发现场，这次他们要验证那位溜狗大爷所说的事情。季杰让小田他们站着不动，自己往前走了20米远。此时小田他们看季杰只能看出季杰是个影子，
可大爷当时说的是他离林莹他们有100米的距离，20米就成影子了，那100米能看清长相吗？这也能说明那位大爷是在提供假口供，可他为什么要撒谎呢？也许原来工地上有灯，而且他也看见过林莹和蒋大力在这约会过，他就根据咱们的提示自己设想出嫌犯的情况。可是他忘了，现在工地早已经停工3个月，早就已经没亮了。他这不是瞎搅和吗？这点是咱们疏忽了，生活当中有很多人跟他这样，把从别人那听来的事儿变成自己亲身经历的事儿，说的还有鼻子有眼的。嘿，这叫过的哪门子瘾呢？所以说眼见为实，不要凭空去想些有的没的。现在所有的旁证只能证明蒋大力到过现场，而没有任何人能证明他跟林颖有过接触。老郑头听后决定先撤回蒋大力的提捕。现在案子进展到这地步，唯一有嫌疑的蒋大力已经洗清了嫌疑，那么这名凶手又会是谁呢？此时季杰和老郑头都有了一个怀疑目标。如果真像他说的，他跟林莹是两小无猜、青梅竹马，那么林莹怀孕这么大一件事情，他在第一次问讯的时候为什么只字不提？对呀，如果他知道林莹怀的是蒋大力的孩子，那么他是最有可能成为杀人嫌犯的。可是他有不在场的证据，对不对？情况你都了解了？你以为我这个组长是吃干饭的？看来姜还是老的辣。老郑头认为现在的重点是要落实李明当晚的不在场证据。第二天季杰和小田就来到了李明家。李明看到季杰后嘴里不停感谢他们抓到凶手，可季杰却告诉他目前真正的凶手还没抓到。李明听后脸色瞬间变了，而季杰发现李明家有很多电影的 VCD。 此时小田询问李明案发那晚他看的大腕好不好看。哎，对，那葛优追关之琳啪摔地上了，葛优爬起来说，这回我算下岗了。给我逗的。哎，那天电影院里面的人啊全乐了。李明此时笑得不知有多开心，而季杰此时也笑了起来，因为他已经抓出了李明不在场证明的破绽。李明刚刚所说的情节只有盗版的 VCD 里才有，在电影正式上映的时候就被剪掉了，所以李明在电影院里是看不到这个情节的。但李明此时却以电影和 VCD 混在一起，唯有搪塞了过去。季杰没辙，只好先以案件侦查需要将李明请回了警局。审问室里，季杰拿出林莹的验尸报告，问他作为丈夫难道不知道妻子怀孕一事，还说林莹肚子里的孩子就是他的。李明听后很肯定地说，孩子必须是自己的。季杰听后试问他，这孩子会不会是蒋大力的？不可能，怎么可能是他的孩子啊？他就不配跟莹莹来往。可我要告诉你，这孩子就是蒋大力。林莹是带着蒋大力的孩子跟你结的婚，婚后你发现了林莹的这个秘密，你不能容忍林莹这种背叛。你胡说。林莹接着又跟你提出离婚，你更受不了，她宁可选择一个普通工人也不愿意跟你生活在一起。于是你尾随赴约会的林莹，在她怀着蒋大力孩子的肚子上你刺了9刀。等蒋大力赶到现场的时候，他根本不可能想到林莹就躺在跟他一墙之隔的空房子里。李明听完季杰所说的，情绪瞬间激动了起来，还坚持说案发那晚自己就在电影院里看电影。季杰听后手摇了下，丁健带着一个女孩走进了房间，而这个女孩正是李明电影票的隔壁座。女孩直接指认李明是在案发那晚电影快散场的时候才来的，而且散场后女孩在李明的座位上捡到了他的钱包，为此女孩还在电影院里贴了寻物启事，而这个钱包上现在还有血迹残留。经过技术鉴定，钱包上的血迹证实林莹的。李明面对铁证如山的证据也只能低头认罪，最后蒋大力无罪释放回家。而当初那两名咬定蒋大力是凶手的大妈，看到他被警员送回来后犹如多年不见的儿子一样。而蒋大力再回到家里后，发现屋内没有老母亲和儿子的踪影，只有在桌上发现一封母亲留下的信。大力，我们走了，不是妈妈不相信你，只是小小太小，还分不清是非，没有小朋友跟他玩，他已经开始恨你了。有朝一日等你回来，你亲口告诉他你是清白的。另外告诉你，厂里通知你下岗。不得不说，这些人是真的现实。这天警方接到消防员的报案，称在一栋起火的别墅里发现两名伤者。季杰来到现场后，大兵将初步情况告知给他，起火点是别墅的车库，所幸灭火及时，油箱才没有爆炸，不然这么大栋别墅估计直接被炸平了。现场共有两名遇害者，女的当场死亡，男的重度烧伤，不过在送往医院的路上死亡。目前起火原因仍在调查当中。此外，被烧毁的车库里有发现打斗的痕迹，
地上还有一根沾有血迹的棒球棍。消防员称，当时他们在车子一旁发现的男人，而女人当时是靠在门那边，估计是想逃跑，结果没跑掉。结合车库的情况判断，应该是杀人纵火。根据调查，这家除了两名死者外，还要一个15岁女儿欧小欧，但事发至今还没有找到。随后警员来到死者家中调查，同时也调查出了两名死者的详细资料。女的叫沈涵，男的叫欧天成。根据卧室里的情况判断，两名死者当时应该都是睡下了，听到楼下的响动才下楼的。卧室里的门窗都没有发现撬动的痕迹，床头柜里的现金以及金银首饰都还在，可以排除入室抢劫杀人的可能。接着俩人来到了女儿小欧的房间，正在检查时，季杰突然听到很小声的哭泣声，俩人直接拔出枪警惕起来。别动！别动！谁？小欧。待小欧情绪稳定后，季杰从他这里得知，晚上他写完作业就上床睡觉了，睡着睡着就被外面的声音吵醒，一害怕就直接钻进了柜子里。至于外面发生了什么，有什么人进入家里，甚至开门声和关门声，小欧都表示自己不知道。问他知不知道最近有什么人来家里找麻烦，小欧说父亲作为代理商，经常会因为价格的事跟人家吵架，每次声音都特别的大。说完，小欧再也忍不住直接痛哭了起来。季杰见状也只好先将他送往医院，等车开走了，季杰就告诉众人小欧没说实话，询问时就闻到他满身的酒味，什么写作业都是瞎扯淡。就在准备回屋继续调查时，门口的垃圾桶引起了季杰的注意，打开一看，里面有两个大瓶伏特加酒瓶。回到警局后，警员组织分析会，大勇根据整个案发现场收集到的证物、证人证言以及技术部和法医部的报告，可以确定案发时间是在凌晨的0点到2点之间。季杰在垃圾桶里发现的两个酒瓶上没有发现任何有价值的指纹，估计是被人处理过的。那么这两个酒瓶是不是凶手用来纵火的呢？可现在还没有证据表明是人为纵火，因为整个现场被破坏得非常严重，没办法从车库里提取到像样的指纹或者其他证物。而屋内勘查后发现有个储藏室的门是开着的，里面有一扇可以直接通往屋外的门，也就是说凶手很有可能就是从这个小门进到屋内的。可大勇之前调查过小区的监控录像，并没有从中发现有可疑人进入到死者屋内，那么凶手是怎么躲避监控录像进入的呢？季杰根据小欧的口供调查了欧天成的公司，发现欧天成并不是小欧所说的代理商，也没有查到欧天成在公司里的任何信息。另外调查了全市的户籍档案，叫欧天成的人没有一个符合欧天成条件的人，难道说这欧天成不是他的本名？同时对小欧验血后发现，这个孩子不仅仅酒精含量严重超标，更是检测出有吗啡的成分。年仅15岁的女孩又是酗酒又是吸毒的，这孩子脑袋瓜里都在想些什么呢？大勇也从邻居那里得知，这个小欧经常跟他的父母吵架，就在前几天沈涵还抽了小欧一嘴巴，这样看来的话，小欧有重大嫌疑。为此季杰和陶队来到医院再次询问小欧，让他再次描述一下昨晚的情形。小欧仍然坚称自己写完作业就去睡觉了，之后被外面的声音吵醒，害怕才钻进了柜子里。欧小欧，你知道吗？你刚才说的让我们没法相信。为什么？因为我们是警察，不是你的同事，我们没时间陪你玩。欧小欧，你昨天晚上涂着烟熏妆在写作业是吧？睡觉了也不洗脸，你的鞋上还沾着湿泥，你能确定你昨天晚上一直待在家里吗？而且你这张验血报告说你昨天晚上酗酒了，还用过吗啡。小欧听陶队说他吸毒，情绪瞬间上来，嘴里一直称自己没有吸毒，然后就趴在床上开始闹起了小脾气。不得不说，有钱人家的孩子娇生惯养后，什么公主病也是常态了。季杰有些看不下去，推来一辆心电图机器，告诉小欧这是一台测谎仪，边给小欧贴上仪器设备，边提醒他如果作伪证是要负法律责任的，同时还要将他所说的话都录下来。季杰这一套神操作直接将小欧给吓住，老老实实交代了昨晚的经过。昨晚他其实是偷偷跑去夜店酒吧玩了，是从家里储藏室的后门偷溜出去的，而且小区后门的铁栅栏有个地方刚好可以让他钻出去，昨晚离开家后就跟男友陈豪跑到酒吧玩了。至于血液报告中有吗啡的成分，小欧称可能是吃了止疼片吃的。可能是吃止疼片吃的呗。什么止疼片？美食康定。哪儿来的？陈豪从他们家拿的。吃了几次？就一次，他每回拿的不一样。吃完以后干什么去了？吃完了就跳会儿舞，然后就去他们家。接着说，还有，还没完呢。后来的事儿，哎，我不想说了。季杰猜测小欧回到家被父母给发现了，父母不仅骂他还打他，他一气之下就放火。小欧一听季杰要把脏水泼到自己身上，连忙否认季杰所说的，他
他承认自己烦父母管他唠叨他，但他们毕竟是他的亲爸妈，他再怎么着也不能将亲爸妈给杀害。还说他昨晚回来时就看到了消防车，也听到了周围邻居的议论，说他爸妈都死了。他当时很害怕，就直接回到家躲进衣柜里。季杰再次询问他父亲的工作，小欧仍然说他父亲是华北区的一级代理。还在说谎？我们查过了，没这个人。不可能，我没撒谎，不信你去问杨铎叔叔。杨铎是谁？他是我爸的好朋友，是安卡扎铁的工程师，他经常和我爸一块做项目的。好啊，我现在就可以查电话。我不知道，我就是听说过好几次的，我还看过他绘的工程图。你们还不相信我？不是我们不信你，是你一直就谎话连篇。你为了去跟那个男孩约会，你把大门开着，你心里就没有你父母，你一点责任心都没有。没有，我这次说的都是实话。不信，不信你们可以看测谎仪。小欧被气得直接拔掉了身上的仪器，从病房离开。回到警局后，警员邵成拿来车库的化验报告，从烧焦的样本中发现有微量的助燃剂，断定为乙醇类物质，证明这起案件属于人为纵火。大勇也化验了小欧的鞋子的泥土和衣服上的铁锈，经过鉴定证实小欧没有撒谎。季杰也找到了小欧的男友陈豪，证明了小欧在案发当晚没有作案时间。大兵也调查了死者家中的所有手机，发现了一个意想不到的事情，死者家里的全部手机中有一部竟是杨铎的。杨铎的手机怎么会出现在死者家里呢？而且从这电话上的通话清单上查到，杨铎经常打给死者的女儿小欧，那就奇怪了。小欧之前告诉季杰的是他不认识杨铎的，难道说小欧又在撒谎啊？随后季杰联系了杨铎的亲戚，亲戚们都说杨铎在本市打工。此外陶队也找兄弟城市的警员调查了杨铎，发现这个杨铎才是真正的华北区的代理人。这样来看的话，这个欧天成很有可能就是杨铎，欧天成只是杨铎在本市的另一个身份而已。之后季杰和大兵来到杨铎家了解情况，一进屋季杰就发现桌上有一只价格不菲的唇彩。大兵拿出小欧的全家福照片，杨铎的老婆看后直接傻眼了，拿出自家的全家福一对比，才发现这欧天成就是他的丈夫杨铎。之后将杨铎老婆李红霞带回警局，据他所说，杨铎外出打工已经十几年了，几乎每个半年杨铎就会回家一次。他自己也带着女儿杨月去市里找过杨铎，但是去一趟连吃带住要花费不少。大兵问他案发那天人在哪里，李红霞称那晚自己回了娘家。大兵听后告诉他杨铎就是欧天成，他用欧天成的身份在市里重组了另一个家庭。李红霞听后深叹一口气，称杨铎这是何苦呢。另一边季杰询问杨铎的女儿杨月，杨月面对季杰的审问直接承认了自己知道父亲在外重组了新的家庭，但他相信父亲喜欢的是他们母女，可能是因为他一个人在市里生活太寂寞，所以找了对替代品而已。这时季杰拿出跟他家同款的唇彩，问他喜不喜欢这只唇彩。杨月没有正面回答季杰的问题，反而称自己也有一只一模一样。季杰问他知不知道这只唇彩的价格，杨月称这是父亲送给他18岁生日礼物。看着杨月的表情，季杰知道杨月没说实话，连忙拿着唇彩来到医院让小欧辨认。不对，这唇彩是我的，你能肯定吗？这我前几天刚买的，你们干嘛不信我呀？这是在你卧室里发现的，你确实在5天前买了一只唇彩，那你怎么证明这只就是你买的那只？我这只颜色是独一无二的，我当初买了它，我发现颜色太红了，然后我就拿另外一只跟它对了。嗯，还有，我为了弄着方便，我把这口给弄大了，现在只能用唇刷刷了。季杰拿来跟自己的一对比，正如小欧所说的那样，这样一来杨月就有了重大嫌疑。之后季杰带着杨月来到案发小区的后门，让他试试能不能从这道铁栅栏中穿过，怎料杨月毫无费力就穿了过去，接着又带他来到了案发别墅，直接跟他说他家那根唇彩证实就是欧小欧的，这也就能说明杨月曾经来过这栋别墅。虽然整栋别墅里没有发现杨月的指纹，但是在卫生间的地板上发现了杨月的几根头发，在冰箱附近找到了一种纤维，这种纤维跟李红霞炸的尼龙编织袋成分相同。季杰看杨月低头不说话，就将杨月作案时的情形说了出来。那天你看见欧小欧从后门出去以后，顺着他的原路进到了这栋别墅，然后你上到了欧小欧的房间，拿走了那只唇彩，紧接着你下到楼下的卫生间，在卫生间里你听到车库的动静，随后你从储藏间的门进到了车库，在车库里你见到了你的爸爸杨铎，你质问他，你们发生了激烈的争吵，争吵声惊动了你爸爸现在的妻子沈寒，沈寒从楼上下来进到了车库见到了你，他问你，别说了，别说了，别说了。之后杨月也如实交代了事情的经过，半年前父亲回家时
他在父亲车里发现一张叫欧天成的身份证。从那天起，杨月每天晚上都睡不着，每分每秒都在揣测这件事。最终他实在受不了了，所以就按身份证上的地址找到了父亲在市里的住址。当时他只是好奇想去看看，可没想到父亲竟背着他和母亲在另一个地方成家，过着和他们完全不同的生活。之后他来到小欧的房间，发现什么笔记本电脑游戏机都有，还有那么多漂亮的衣服，二十几双鞋子，一时间心里的羡慕嫉妒恨充满了杨月整个脑子。杨月不明白，他和小欧都是父亲的女儿，为什么这些他从来都没有拥有过，就连自己18岁生日的时候自己想买支口红都买不起。之后听到车库有动静就跑到车库，他刚和父亲见面，沈寒就冲了过来，质问他是哪来的野丫头。他看着亲生父亲想让他替自己说话，但怎想等来的却是一顿冷嘲热讽。既然跟他说，如果是别人介绍来的保姆，我是保姆。这句话让杨月彻底的崩溃，他直接从角落里拿起一根棒球棍，上前直接将父亲给敲晕。沈寒想跑，杨月追过去朝着脑袋也是一棒。等人晕倒后，杨月从冰箱里拿来两瓶高浓度伏特加洒在车库里，最后一把火将其点燃。结局这里不得不说下，杨铎这父亲真的不是个东西，他这种上对不起天下对不起地的行为直接毁掉了两名花季少女，而杨月就是因为过于嫉妒才导致最后对父亲下的死手，同时他的一生也随着他那把火灰飞烟灭。晚上警方接到水道工的报案，称在下水道里发现人体残肢。来到现场后，水道工告诉他们，自己一打开井盖就看到一个像假肢一样的东西，原本还想捞起来去换点酒钱，怎料伸手一摸，这哪是什么假肢，明明是人的肢体。于是他赶紧报了案。刚了解完，警员孟佳又发现了新情况，在同一条街的另一个井盖下又发现了一条人腿，这个场景让大冰子都忍不住去到一旁干呕起来。随后警方连夜排查了这条街附近的下水道，一共在3处井盖中发现残肢。根据现在所掌握的情况可以判断，死者身高1米73，偏胖，有啤酒肚的中年男子，面部完全毁容无法恢复，还不能确定死者的身份。根据尸体的腐烂程度判断，死亡时间在5天前。由于发现残肢的路段过往的行人和车辆非常多，现场没有留下有价值的线索。老郑听后让季杰尽快确认尸源，先调查下本市近期失踪人口。随后季杰和大勇去到各个辖区派出所询问，在经过大勇四处打探后，终于有了重大发现。在北街2条那边有人失踪了1个星期，而且身高体型与死者相符，重点是这人的老婆并没有报案。接着季杰和大勇立刻赶到了这户人家里，季杰假装自己是自来水厂抄水表的，让屋里的人开门，但对方貌似有些不乐意，随便报了个数字。季杰一再要求进屋看看，怎料屋里的人还急眼了，拿着扫把就冲了出来。别了，警察，别装蒜了，警察有你这样的吗？进去。你男人呢？怎么了？警察也帮忙要赌债呀？赌债？什么赌债？女人边哭边来到柜子前，让她男人赶紧出来。下一秒，一名中年男人慢悠悠地从柜子里出来。原来男人是怕被要债，所以躲在柜子里躲了1个星期。而报案人就是那些来他家讨债的债主。这结果把季杰和大勇搞得无语了，到头来竟是白开心白忙活一场。之后季杰接到法医电话赶回警局，原来法医在尸体上有了新的发现，现场发现的3块残肢上发现了3种不同的菜叶，杀人还把3种不同菜叶粘上去，这让季杰俩人有点摸不着头脑。案发现场的东面是商业区，南面是居民区和学校，再往过就有些复杂了。那里有一个大型的农贸市场，再往东就出城了。出城在过去点有一个茶庄，都是郊区菜农。说到菜农，大勇立刻想到，案发现场是茶庄菜农到农贸市场的必经之路，而凶手很有可能就是个菜农。他趁着送菜之际把残肢藏在菜叶子底下，等到天黑之后再投到下水道里，很有可能是分3天处理完尸体的。因为每天运送的菜不同，所以粘在残肢上的菜叶也就不一样了。将侦查范围缩小后，季杰俩人来到茶庄附近的一处村里面，从村民这里了解到，他们村里的李长军自从前几天出门到现在都还没回家。根据村民给的地址，季杰很快找到了李长军家里。给他们开门的是一个漂亮的女孩，不得不说这女孩是这部剧里最养眼的女孩。这女孩叫李梦凡，是李长军的女儿。季杰刚准备开口询问，就听见李长军妻子马秀兰开着3轮车回家，看见季杰俩人站在门口，以为是在欺负女儿，上去就骂骂咧咧的。当看到马秀兰的长相后，大勇惊呆了，这怎么看都不像是母女。季杰赶紧拿出警官证表明身份，马秀兰一看立刻变脸，热情招待俩人进屋。季杰对于刚刚马秀兰的态度起了疑心，他们也没对李梦凡怎么样，马秀兰为何这么紧张。嗨，这您不知道啊，就我这个女儿啊，这方圆10里出名了。为什么呢？
漂亮啊！您看看啊，您看看我这闺女，您看看我这个女儿，这气质，您再看看这模样。不瞒您说，我呀，说生她的头一个晚上啊，做了一个梦，这梦见仙女下凡，当即就决定，不管生男生女，就叫李梦凡。结果呢，生了个女儿，你看，可不是仙女这模样吗？女儿长得这么漂亮，也难怪当妈的会这么紧张。季杰接着问她丈夫李长军最近是不是出远门了。马秀兰听后忙答复是出远门了，还说是跟村口的罗大爷一起走了。季杰了解后便准备找那位罗大爷了解情况，可不一会儿季杰又折返回来，那位罗大爷压根就没见过李长军。马秀兰听后又说可能是跟其他村民走的，一口气说了好几个名字。他这个样子傻子都知道他是在忽悠人。大勇有些看不下去，让他老实交代事情，但这马秀兰就是什么都不说。这时季杰注意到马秀兰家的厨房烟囱正冒着烟，现在都已经过了饭点，怎么厨房里还在烧东西？季杰正准备进厨房，马秀兰却一把将其拦下，这行为让季杰怀疑厨房里肯定有问题。季杰来到厨房后看了看在烧的大锅，里面却什么都没有，但火炕里却一直生着火。季杰赶紧将里面的柴火弄出来踩灭，结果发现里面竟有一木条上有血迹。马秀兰的行为让季杰越发觉得可疑，他开始来到小院里进行搜查，发现一旁花盘后面貌似藏着一样东西。季杰刚准备上前去拿，马秀兰就急忙出来阻拦。季杰可不是一般人，也不管马秀兰说什么，随手就将花盘给一开，怎料这后面藏着一团衣服，将衣服拿开一看，里面竟裹着一把菜刀，而且上面沾满了血迹。马秀兰见后比四川变脸还快，赶紧骂道是哪个缺德的放在这里的。季杰可不相信这么凑巧，直接让大勇打电话，随后马秀兰就被警员扣回警局。而此时马秀兰的女儿李梦凡站在门口一言不语，她看到母亲被警察带走后眼角的流下了眼泪。季杰看到李梦凡这可怜样，叮嘱她一个人在家小心点。回到警局后，技术科经过对比，证实裹菜刀衣服上的血迹跟残肢的血迹吻合，可以认定被分尸的人就是李长军。面对证据，马秀兰叹了口气后交代了所有。案发那天早上，李长军找到要钱还赌债，李长军是赌如命，把家里的钱都给输光了。我挣一个他花两个，不给还打人。你看看，你们看看，看看我这胳膊，看看这儿他给打的，看看。然后呢？就出事那天，我正在厨房做饭，他走进来，要我把给孩子学跳舞的钱给他，我不肯，他便开始打我，往死里打。我这一边拼命地挡着他的手，一边手往案板上摸。好不容易我就把菜刀给摸着了，我就给了他这一刀，就这一刀下去，我就再也停不下来了。季杰听后发现有些不对劲，问他第一刀砍哪了。马秀兰气愤地说是肚子上，又问他是用哪只手握刀，马秀兰说是右手。审问完后，大勇开心地跟正队说可以结案了，可季杰这时竟然说这其中还有问题。马秀兰的话让季杰认为其中有不少的疑点，他让大勇配合自己根据马秀兰的口供演示一遍杀人过程。马秀兰说当时李长军跟他要钱，把他逼在了案板呢，当时马秀兰可能是蹲着或者是蜷缩着的，顺手摸到了那把菜刀，然后捅向李长军。这当中的问题就出在这把菜刀上面，这是一把菜刀，不是一把水果刀，菜刀怎么捅人呢？一般手握菜刀行凶的第一反应是从上往下挥砍，那么第一刀的位置应该落在脖子上才对，而且技术科检验了菜刀，刀把上大拇指的指纹是在右边，可马秀兰却说自己是右手握刀，这说明凶手当时拿刀是左手才对，这跟马秀兰的口供完全对不上。那么马秀兰为何将罪责归在自己身上？他这样做的目的是什么？他又在包庇谁呢？之后正队派人调查了马秀兰的情况，发现这个李梦凡并不是马秀兰和李长军的亲生女儿，马秀兰根本就不会生孩子，而他们所谓的女儿李梦凡是马秀兰16年前从艺校里面一个未婚先孕的女孩内抱回家的，抱回来后就当成亲生女儿养着。我说呢，这俩人可长得真不像一家人。不是，那这跟这案子有什么关系啊？王勇还说呀，这个死者李长军不仅好赌，而且还好色。这一说季杰貌似想到了什么，就在这时大勇打来电话说李梦凡不见了，季杰赶忙驾车赶到村里，随后和大勇在村里四处寻找，最终俩人在桥上找到了正在哭泣的李梦凡。李梦凡看季杰过来，告诉他当初自己的亲生母亲就在这个桥上把自己交给马秀兰的。自打他来到马秀兰家后，马秀兰对他比对亲生女儿还要好，而且也很骄傲有这么漂亮的女儿。李梦凡很喜欢马秀兰这个妈妈。说完后，李梦凡就告诉季杰李长军是自己杀的，他趁马秀兰不在家时想跟他发生点什么。李梦凡无法忍受，就拿起菜刀将他给砍死。之后马秀兰知道后，为了保护李梦
孟凡就把刀上的指纹抹掉，换上自己的，而且还将李长军的尸体给分尸处理掉。他不想让警方查到任何有关李孟凡的线索。马秀兰的用心良苦季杰能理解，但是那毕竟是一条人命，法不容情。最终李孟凡以自首的方式被季杰给带了回去。审问室里，马秀兰得知女儿自首后情绪开始激动起来，她不停地说人是自己的杀的，让季杰赶紧定案。看着她的模样，季杰也能够理解作为一位母亲保护孩子的心情，她是不想毁了李孟凡的前程。孩子的亲妈很漂亮，她把孩子交给我的时候，我知道她把命啊都给了我。孟凡从小就漂亮，在我这个农村婆子看来，那真跟仙女下凡似的。现在落到了这个地步，你说我怎么对待他亲妈？我认了，就算我头上吧，啊，就算我头上吧。我跟你说过了，这事儿我们俩都做不了主，得交给法庭来审理。他看自己认罪都不行，着急的直接给季杰跪了下来。他让季杰给他随便定个窝藏罪什么的，他就算坐牢也只愿跟李孟凡待在一起。马秀兰的话深深刺痛着季杰和大勇的内心。为了保护与自己没有任何血缘关系的孩子，马秀兰的这份母爱让人动容。即使是自己没杀人，他希望的还是永远能跟孩子待在一起。这天警方接到医院的报案，称一女子死在了医院。季杰和孟佳接到报案后赶到了医院，辖区民警告诉他们死者叫陈一梅，是她丈夫宋建州送她来的医院。季杰听后掀开白布，发现死者竟没穿上衣。民警解释说女人来时就穿这样的。抢救室的医生告诉季杰，陈一梅送来的时候已经死亡了至少一个小时了，尸体僵硬，但丈夫宋建州却一个劲地让他们抢救打强心针。之后通过检查确定死者致死的原因是服用了四亚甲基二酚四胺中毒死亡，也就是毒鼠强。之后季杰向死者的丈夫宋建州了解情况，宋建州说早上他把牛奶和面包放在床头试了试还热的，就赶紧叫妻子起来吃，怎料妻子就喝了一口牛奶就开始恶心呕吐，几分钟后人就不省人事了。你当时打过急救电话吗？没有，是我自己开车送他到医院的，医生说已经没救了。你们家早点平时都是谁做啊？因为工作忙，家务活都是我。现在像你这种好男人不多见了。没办法，时间长了就习惯了。之后季杰将贩卖毒鼠强的小贩带回警局，这个小贩明知道毒鼠强是剧毒案，还知道这东西是国家明文禁止出售的，但在金钱的诱惑下还是进行了售卖，真是可恶。季杰拿出死者的照片问他有没有见过，小贩称不久之前就是陈一梅在他摊上买过毒鼠强。死者既然是自己买的毒鼠强，那么就知道毒鼠强是毒药这一事实，这让孟家认为这可能是一起自杀案，但季杰却不这么认为。因为一般女性自杀都会穿戴整齐，可陈一梅送到医院的时候却只穿着贴身的内衣。另外如果自杀一般性都会留下遗嘱，但陈一梅就连书信什么的都没有。就在这时女警跑过来告诉季杰死者丈夫找她。宋建州认为妻子的死可能跟李明阳有关，这个李明阳是和陈一梅合作的公司老总，在一个星期前他跟踪妻子到他们常常幽会的宾馆，他在门口听到俩人在里面吵架。他们在吵什么？李明阳说他要去德国工作三年，一梅觉得李明阳是要抛弃自己，李明阳这一走，一梅一定想不开。我再说一遍，你所说的一切都需要有证据。有，我拍了照。照片呢？我带来了。好家伙，妻子跟别人幽会还拍了照，这男人到底是什么心态啊？随后季杰将照片拿给老郑，季杰发现这张照片的拍摄时间与陈一梅买毒鼠强是同一天。有问题吗？宋建州一直跟着陈一梅，他知道陈一梅买了毒鼠强。证据是什么？我又提审了那个小贩，小贩说那天确实有个男的在陈一梅走了之后来问陈一梅买了什么东西，小贩告诉了他。我拿出宋建州的照片给他看，他说没错，就是这个男的。这样来看，宋建州对季杰故意隐瞒了，他知道陈一梅购买毒鼠强的细节。那么到底是陈一梅服毒自杀，宋建州见死不救呢，还是宋建州投毒杀了陈一梅呢？想到这，季杰连忙联系了技术流，得知在陈一梅喝牛奶的杯子上既没有死者的指纹也没有宋建州的指纹。季杰连忙带着孟佳和技术流来到宋建州家，质问他杯子上为何没有他们俩人的指纹。宋建州听后连忙解释自己可能记错了，
孟家听后放出第一次见面时的录音，宋建州两次都承认了，装牛奶的杯子自己和妻子都碰过，因此季杰认为上面的指纹肯定是被人擦了。如果陈一梅是服毒自杀身亡的，那么她是不可能擦掉指纹的，那么擦掉指纹的就只有死者身边的宋建州。我根本就不知道什么是毒鼠强，我也不知道在哪买呀。可是陈一梅知道，一号那天你怀疑陈一梅跟李明阳约会，你悄悄地跟着他，可是路上陈一梅去买了毒鼠强，你却向我们隐瞒了这个事实。审问室里宋建州也老实交代了全部，原来不久前妻子跟他提出了离婚，目的就是想跟李明阳在一起，宋建州对此事坚决不同意，除非妻子把所有财产都给他，他这个条件对陈一梅来说肯定是不同意的，毕竟公司是他辛辛苦苦创立的，凭什么就这样白白给了宋建州。陈一梅已经背叛你了，你为什么还能忍受跟他在一起啊？我没有事业，只有这个家和他，我知道他瞧不起我，觉得我没有能力，可是我不想失去这些。你的意思是你不能失去陈一梅，那你为什么要下毒把他毒死？我说过不是我。那是谁啊？是他自己。这句话让季杰感到不可思议，绕来绕去，难道陈一梅真的是自杀？宋建州称自己得知陈一梅买了毒鼠强后，他就处处提防妻子给他下毒。案发那天早上，他热了两杯牛奶，去卫生间回来的时候，发现妻子从床上跳下来，跑到厨房往他杯子里下毒。你的意思是，陈一梅趁你不注意的时候偷偷下药，想把你毒死？对，什么都可以忍受，可是万万没有想到，为了跟别的男人在一起，居然想要毒死我。这个女人也太狠毒了，调换了我们的杯子，看着她把毒药慢慢喝下去，然后毒发身亡。这是她自食其果，我是正当防卫。你错了，在法律上你这叫故意杀人。宋建周明知道自己的杯子里下了毒，还调换了让陈一梅喝下，这真的是饮鸩止渴。这天逃队和季杰等人正在抓捕逃犯，就在抓到逃犯准备归队的时候，二楼的警员发现新的情况，破门进屋后发现里面竟躺着一具浑身是血的女尸，脸上还被人画了一个大叉叉。抓逃犯抓出个凶杀案来，看来这下又得忙活了。很快技术人员就对现场进行了勘查，大勇向邻居大妈了解情况，大妈称隔壁开着电视开了很多天了，声音很大，她去敲了好几次门都没人应。至于里面的人，大妈用四个字形容她神出鬼没，搬来至今就没见过庐山真面目。另一边逃队在屋内勘查时，发现桌子上放了一个苹果、一杯水以及一把带着血迹的水果刀。季杰在梳妆台上发现一叠夜总会的名片，哥夜总会 Demi Moore， 哼，起了个洋名。随后回到警局，逃队查到这个戴米莫尔真实姓名叫何小千，是九哥夜总会的应招女郎，死因是胸口被人连刺三刀，其中一刀直接刺入心脏，造成大量失血当场死亡。根据现场桌上的茶和苹果来看，死者在遇害前正在接待客人，而桌上的水果刀经过鉴定证实就是凶器，很有可能凶手趁何小千在削苹果的时候趁机不备夺刀杀人。痕检科化验了水果刀，但没有提取到有价值的指纹，不过在苹果上提取到一枚陌生的指纹，目前还不能确定身份。大勇走访了死者周围的邻居，发现这个何小千几乎和邻居从不来往，而夜总会的人只知道他叫戴米摩尔，其余的都不是很清楚，就连租给他房子的房东也不清楚，唯一的联系就是何小千交房租的那张银行卡，而这张银行卡在现场搜查时并没有发现。难道这卡被凶手给拿走了？这是一起抢劫杀人，可如果凶手为了劫财，那为什么要毁何小千的容貌呢？而且就算把银行卡拿到，他又是怎么知道密码的呢？于是陶队和大勇来到银行调查，职员很快就查到何小千这张卡最近一个月都没有用过。得知后，大勇交代职工，如果近期有人用这张卡取款，马上和他们联系。怎料第二天大勇就接到了职员电话，说有个男人刚取走了何小千卡里的钱。好，收到，谢谢。钱已经取了，正朝门口走，一米七三左右，穿深蓝色外套。这时银行门口有个男人鬼鬼祟祟地走了出来，
陶队等人直接上前将人给按下。男人名叫陈东，陶队问他认不认识何小千，陈东说那是自己的女朋友，还质问陶队抓他过来干嘛，难道娶女朋友的钱犯法了？陶队也不理会他，问他案发时人在哪里，陈东称在女友那里，还说那天因为跟他要3万块钱吵了一架，同时也承认他取钱用的卡就是何小千的。技术刘此时进来告诉大勇，苹果上的指纹和陈东的指纹完全吻合。卡是哪来的？他给我的，这张卡用来交房租的，早就在我手上了。17号下午3点，你到何小千那儿借3万块钱，被他当场拒绝了。5天以后，我们在何小千的出租房子里发现他死亡。你说什么？小千他死了？不可能！陈东此时告诉警员，这张卡只是何小千交房租用的，他的积蓄都在另外一张卡上。很明显大勇不相信陈东所说的，不过陶队倒对此有了新的疑点，于是重新来到现场进行勘查。当他看到化妆台上粉底盒里的照片时，终于揭开了心里的疑团。案发那天除了陈东来过现场外，还有另一个人来过，因为何小千要给陈东沏茶的话，肯定会用那两个情侣杯。何小千是坐台小姐，她不可能把陈东的照片公然的放在房间里，而是会精心的藏在房间的某个角落里，这也能看得出她很在意和陈东的感情，所以这对情侣套杯是他们俩专用的。而且如果凶手是陈东的话，他不可能公开承认案发时来到何小千家里。这时女警接到了银行的电话，说刚刚有人用何小千另外一张银行卡取了5000块。等陶队等人来到银行后，查看了 ATM 取款机的监控，从监控里看到取钱这人全身武装，就连按密码都是戴着手套的，根据衣着来看应该是位男士，身高在1米65左右。大勇也调查了何小千手机里的通话记录，这几百个通话记录都是不同的号码，除了客人还是客人，里面有几个固定电话大勇也调查过，但个个都不愿意跟警方配合调查。男人嘛，做了这种事儿，谁还愿意警察找上门来啊？你这算是说对。陶队此时想到一点，如果凶手是在这些客人当中的话，那么只有凶手知道何小千已经死了，现在可以把调查方向着重放在何小千死前经常联系他但死后就不再打了的这些人中调查。按这个思路调查后，很快就锁定了一个手机号码，之前每天都会跟何小千通上一个电话，但在案发之后就一个电话都没有了。通过调查，这号码的户主叫刘伟俊，在一家快递公司上班，不过这个人今天没有去上班，随后来到刘伟俊的住处，女警敲了半天的门都没人应，冷踹门进屋后，几人被里面的情景给惊呆了。刘伟俊身中几刀倒在地上一动不动，这真的是屋漏偏逢连夜雨，船破又遇顶头风，好不容易发现新的线索就这样断了。不过死亡方式跟何小千的很相似，都是被人连捅数刀。随后在对屋内勘查时，在沙发上发现了何小千另外一张银行卡，此外大勇还在屋内找出一本相册，上面都是何小千和刘伟俊的合照。那么问题来了，这何小千有几个男朋友？之前是陈东，现在是刘伟俊，还有没有别的呢？话说着的时候，陶队发现相册最后一页上有一张只有刘伟俊的半张照片，陶队让女警赶紧去调查下这照片上的另一半是谁。回到警局后，大勇看着女警打字的手势，突然想到了什么。与此同时，陶队也拿到了刘伟俊的尸检报告，报告中指出刘伟俊酒精浓度严重超标，应该是凶手趁他醉酒后下的手，死因是被凶手一刀刺入心脏死亡。陶队认为现在还不能将两起案件并案调查，目前还没有证据排除是刘伟俊杀了何小千后刘伟俊再被另一个人给杀害，而且如果刘伟俊为了钱杀害何小千，那么他为什么要在何小千脸上划个叉叉？反之如果为了情，为何要拿走他的银行卡呢？这里的杀人动机让人琢磨不透。大勇此时提出想再看看取款机的监控录像，这次大勇就目不转睛盯着那人的手看。停，兰花指，你们看，兰花指。如果刘伟俊性别取向没有问题的话，那么这个人一定不是刘伟俊，是个女人。女警也从刘伟俊的垃圾桶里找到照片的另一半，照片上是一个短发的女人，从两个人穿情侣衣来看关系不简单。随后拿着女人的照片来到刘伟俊上班的地方，同事看后一眼就认出这女人是刘伟俊的女友马幽兰，还说俩人过得挺好的，不过最近半年总是吵架。那照片上这个女的呢，你认识吗？不认识。那马幽兰的人现在在哪？哦，住在旁边餐馆送外卖的。大勇连忙来到隔壁饭店询问，正在询问时，马幽兰推着自行车回来，他看到大勇俩人在门口询问，直接推着车扭头就走。大勇他们一路尾随马幽兰来到他住的地方，陶队一脚踹开房门，将正在数钱的马幽兰给扣下，
屋内发现了从银行取出来的5000块，以及取款录像中取钱人的同款衣服。审问室里，不管陶对大勇怎么询问，马幽兰就是一句话不肯说。大勇见此，也将马幽兰的过往一一说出。5年前，你在九歌夜总会，那时候你有个别名叫苏珊娜，你那时候和何小千的身份是一样的，你和何小千以姐妹相称，两人共用一张银行卡，就是你后来作案的这张。直到遇害前，何小千呢也没把密码给改。1年以后，你遇见了送外卖的刘伟俊，两人一见钟情。为了刘伟俊，你离开了让你轻松赚钱的夜总会，到餐馆打工很辛苦。何小千一直在支持和安慰你，因此你更加的感激他。2年以后，你却突然发现了刘伟俊和何小千早就混在了一起，他彻底的毁灭了你对友情和爱情的幻想和信任。听完大勇所说的，马幽兰终于开口，他告诉大勇，何小千根本就不爱刘伟俊，他爱的是陈东。他杀何小千的原因，就是因为他受不了他玩弄刘伟俊。刘伟俊对何小千越死心塌地，他就越恨何小千。于是在案发那天，他来到何小千家，看到他正在和陈东吵架。等陈东摔门走了之后，他进屋哀求何小千放过刘伟俊，怎料何小千就是不答应，还嘲讽就算他放过刘伟俊，刘伟俊也不会跟他在一起，说现在的男人都是冲着钱来的，像他这样一个月挣个800来块的人，是不会有男人愿意跟他好的，更是怂恿马幽兰重操旧业。但马幽兰已经下定决心重新做人，便拒绝了何小千。他就笑了，笑我清高，笑我自欺欺人，还说做一次小姐一辈子都不干净。4年了，我为了挣这800块钱加班加点，我住集体宿舍，用酱油下饭，再苦再累，我都在心里跟我自己说，真好，我终于跟别人一样了，我也可以正正当当的挣钱，堂堂正正的做人，我有资格做一个妻子，甚至一个母亲。何小千的话戳破了马幽兰心里的防线，失去理智的马幽兰直接拿起桌上的水果刀朝何小千捅了过去，甚至还拿刀毁了何小千的脸。杀完何小千后，他拿着何小千的卡和钱，认为这卡里的钱足够他跟刘伟俊今后的生活。就在这时，刘伟俊给马幽兰打来电话，说想谈谈他们俩人之间的事。俩人找了家饭店吃了点东西，喝了点酒。等马幽兰把喝醉了的刘伟俊扶回家后，刘伟俊就跟马幽兰提出了分手。马幽兰听后急了，直接拿出从何小千那拿来的卡跟钱，想以此让刘伟俊回心转意。可刘伟俊一下就猜到他去找过何小千。我知道他是为了惦记何小千才跟我分手的，我就告诉他何小千已经死了，他竟然说要去报警，嚷着嚷着他就睡着了。我真没想到他这么绝情，而且我也很害怕他醒了以后真报警。我就趁着睡着的时候。而马幽兰之所以把卡和钱留在刘伟俊家里，是因为他觉得自己的希望没了，要钱有什么用？马幽兰把刘伟俊当成他的依靠和精神支柱，造成他对刘伟俊过度的依赖，但结果刘伟俊对他的是无情的伤害。所以女孩们不要太依靠男人，靠天靠地靠男人都不如靠自己。